啊，你好，我是韩国人，今天很开心在我们的中部啊，刚好访问到一个，姐姐，你们是修炼什么大法？法轮大法。法轮大法，那姐姐是有修炼大概多久了？20年了。我以为是大概10年。哇，20年，这个法轮功在台湾的学员有增加很多吗？对对啊，很多啊，本来只有几个人，现在变得好多，现在已经有1000多个练功点了。因为今天我们是在街头嘛，是在台中的逢甲夜市这里嘛。那平常你们修炼会是在哪里啊？都在公园啊，学校练啊。哦，就直接在户外了。对，很自在就对了。对对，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很方便啊。那我想问一下哦，你修炼这个以后，你的感受是什么？一次就修炼到20？就是因为刚开始是为了清病健身嘛，练没有多久就身体很快健康了。20年不曾生病，吃过一粒药。对，是、啊，对啊，身体健康。我从开始练就不曾吃过一粒药了。哦，可是姐姐你那么瘦哎、欸，我有瘦小。哎呦，这对啊，你很苗条哎、欸。对于这个接触过以后，说什么比较心平气和、欸？那个就是说心性会比较提高啦。那你们的主要 slogan 是不是就跟你们修炼的这个宗旨有关？对啊，我们主要就是修心嘛。修心。最重要是修心。你们是不是叫什么真善？真善人，要讲真话，要善良，要忍耐。所以你们如果跟一般人相处啊，或者跟家人相处的时候，说稍微有一点要吵架的话，就要忍下来了，就会真的吗？就会忍下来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都要、啊、想到说。所以你今天心情很不好的话，你会去特别去修炼一下。因为你如果跟他吵起来的话，你就会损德啊。德是什么意思、啊？德就是那道德的德嘛。哦，损你的德。德还会损德啊。哦，所以你们法轮功来去修的话，主要是修心。修心很修心。那我想问一下，你们现在因为今天刚好遇到嘛，非常好奇的，你们在这里推广的主要是什么样的东西？主要我们就是修法轮大法嘛。对。法轮功嘛，就是希望越来越多人练，那社会就会越来越安定，国家也会越来越好啊。对，最早的时候是1999年中共开始破坏法轮功嘛。哦。哎呀啊，很多媒体啊都不敢替我们讲话嘛。哎，第一个就是怕被威胁呀、啊，有被威胁啊，还有就是因为利益的上的关系，对，所以很多媒体都没有替我们报道，我们今天才会站出来说在这个路边啊讲真相啊，告诉世人啊说法轮功是好的啊，教人做好事啊，教人做好人啊，不是中共讲的这样子啊。中共有讲怎么样？中共都说我们是邪教啊，然后练了法轮功会怎样怎样，会怎么会自杀了？他们都是造假的啦，那个媒体啊都是造假新闻啊。哦，那为什么我今天，比如说我现在刚看一下看板嘛，可能被什么大陆什么迫害是有怎么样吗？可以帮我们稍微讲一下吗？就是因为那个看板上面都有，有时候我们路过的民众都会看到。因为在中国大陆啦、啊，就是他1999年江泽民开始破坏的时候啊，只要你练法轮功，他就把你抓起来，然后给你抓到劳教所啊，或是把你洗脑啊，或是叫你不要练啊。因为我刚刚经过也是，刚好那姐姐有说，好像卖什么你的肾啊，卖。他就是活摘器官嘛，因为练了法轮功，练了身体很好啊。江泽民啊，他们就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去贩卖啦、就是哦。你说中共的政府当时他们就是会去把法轮功的学员，因为比较健康，练的身体很健康，他们就活摘他们的活活的器官摘下来卖给世界各地人，让人家去那边移植器官呐、啊。哎，他主要就是要赚钱呐、啊。要赚钱。那姐姐，我简单问，因为你刚刚说，因为法轮功学员比较健康嘛。对啊。那你过去你是有见证过，因为你修了20年。你有见证过你的周遭人有被活摘器官的经历吗？我周遭，我是，有嗎？我是我旁边周遭是没有，是但是那这个事情是真的，uh-huh, 真的有。大概会是怎么样？你们是怎么样的管道方式去有听到这些讯息？还是有时候修炼可能师父啊会跟你们分享？有人去调查嘛？那个汪志远有没有？有一个汪志远啊，他得了渐冻症，那个汪志远啊，他就是得了渐冻症就没有办法医好，他活大学医院去医院也是治不好，后来他修了法轮功，修了就好了。所以他就要来调查这件事情，要来帮忙就对了。他要调查这件事情，因为他知道有活摘这件事情嘛，啊，很多人都有一点不相信嘛，他就真的去调查，结果后来真的调查了，有了录音，因为中共我们要打电话去给中共的时候说我们要
要换什么器官，他会说好，你赶快过来打给中共这样子。哎，就是他们那边的医生啊，就跟他医院啊，就跟他会说你哎，一个礼拜你就过来，而且他还告诉你说这是练法轮功的。哎，他们练了后身体很好，对，哎，所以哈、哦，这个器官很好，你可以赶快过来，都有录音起来，都有录音起来。那姐姐，我稍微问你一下，因为现在全球疫情这么严重嘛，啊，如果我们修这个大法，然后这也顺便介绍一下啊，是除了身体健康以外，如果我真的新冠了，哈，确诊了。那我修的大法可以让我恢复吗？你认为呢？我跟你讲，保证可以，只要全心念法轮大法好，真善人好，对，就可以恢复了。这个有实力嘛，就是那个珠宝商。哦，对 对, 对。啊，那我们念法轮功的练了以后哈，就是说会增加免疫力嘛。对。他说那个细菌到我们身边，哎，就是经过实验呐、啊，对，到我们身上来，那个病菌都死掉了、啊。哦，那姐姐，如果现在。因为是疫情，所以你们才戴口罩嘛。对，要不然你们，要不然其实你们应该我们根本都不用戴的，人都不想戴。因为要配合这个政府嘛。对，那没办法。师父说我们法轮功就是在常人中修哈，你可以标新立异啦。哦，那姐姐你现在有修到开天目吗？哦，我有时候会看到，对。哦，所以等于你现在已经可以看到，算是另一个空间的。啊哈。哎呦，因为我有做一点功课，我有大概去了解。你们说修到一个境界是说可以开天目，这个是什么样的感受？就事先会看到啊，就是事情还没有发生的时候就会看到啊，也会听到啊。哦，会听到。也会听到，也会看到，这只是最低的而已了。哦。那个天目那个最低的，那每个人哈，其实师父有讲说，你只要一进来法轮功，天目人人给开了。哦，但是不一定每个人都看得见，不一定每个人都看得见啊。其实大部分都是可以看得见。有一些人有说，就是世界的末日啊，掌握在这个人手上，就是会随时大爆炸。你有听过这个东西吗？那是过去的预言，现在是不准了啦。现在是不会世界末日了啦。哦，因为李老师有讲，现在你看嘛，你想想嘛，哦，修法轮功，很多人都上亿人都在做好人。哦，那你如果世界末日，那些好人怎么办？对啊，所以那个世界末日已经没有了。那你们可以，如果今天真善人的角度，你们可以包容着中共吗？还是没办法？我们哈、哦、其实不是针对那个、哦，不是要解体他们呐、啊。哦。我们主要目的是要救人。哦。哎，告诉世人真相，说哎，法轮功是好的。其实中共那背后是那个共产邪灵呐、啊。哦。你知道他们是共产邪灵，共产党背后是共产邪灵，我们铲除的是后面的那个共产邪灵呐、啊。对。那我想最后问一下。那这个修炼的这个师父是不是叫李大师？哎，李洪志师父。师父还我们师父哈都叫都很就是很慈悲啦。你有就是见过吗？有啊。那他现在最近好像不太常出来了，是不是？对，讲法大部分都有讲，都已经讲的差不多了。OK， 谢谢我们今天的姐姐给我们访问。然后如果喜欢今天这期，记得帮我们按赞，然后帮我们订阅，帮我们把小铃铛打开。那我们任何想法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再见，拜拜。